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捡一个小男孩捡了一根人形小木头，没想到他是一个精灵木头人叫格鲁特的故事。我们的小男主菲利是一个非常孤独的小男孩，父母因为工作四处搬家，菲利连一个朋友都没有。这一次他们一家要搬去乡村度过艰难期。从小在城里长大的菲利对一只蚂蚁都很好奇，父母们忙着自己的事情，完全没有时间管他。菲利在一棵小树上似乎听到有人叫他，一开始呢他也没在意。爸爸在修剪这棵小树时，菲利在掉落的枝桠上看到了一根很奇特的树枝，小树枝跟小格鲁特一样，有头还有四肢，甚至连肚脐眼都有。菲利认定这根小树枝绝对不一般，拿着小树枝当成朋友一样把玩着。突然小树枝竟然真的睁开了眼睛，而且他还伸出手与菲利接触。菲利赶紧告诉一旁的爸爸，但爸爸并没相信菲利说的，只要有其他人看到，小格鲁就会装成木头，只要菲利一个人的时候，他就会变成小格鲁陪伴着他。菲利带着小格鲁不知道也多开心，终于没那么孤单了。菲利玩累了，把小格鲁扔到一边，密密麻麻的蚂蚁爬在小格鲁身上。小格鲁最害怕的就是小蚂蚁，刚被菲利救回一命，还不小心又被妈妈扔到火炉里。小格鲁拼命呼叫菲利救命，还好又捡回了一条命。这次之后，菲利再也不敢把小格鲁乱扔了，连睡觉都要把小格鲁放在枕头边上。小格鲁简直就是一个话痨，不要吃东西，也不用睡觉，每天都会哄着菲利睡着，这可是给了菲利巨大的安慰。其他的小女孩玩娃娃，菲利却拿着小树枝，这引起了他们的嫉妒。小格鲁不小心被他们给抢走，菲利眼睁睁看着小格鲁当成娃娃的玩具，他生气极了。小格鲁再次被菲利抢了回来。晚年之后，菲利看着洋娃娃有推车，于是他四处去捡玻璃瓶换钱，想给小格鲁买一个小推车。直到妈妈发现他偷瓶子，他的计划就这样泡汤了。没多久，菲利每天都会去找附近的木工爷爷，希望他能帮小格鲁做一张床。木工爷爷虽然知道菲利是太孤单，把小树枝当成人，还是帮他做了一个小床。回家时，菲利迷路了，他很是害怕。在森林中，他见到了一个骑着马的精灵公主。回到家之后，菲利生病了，他害怕一个人在家里睡觉。在他的世界，门外和任何一个小洞里都有可能会出来一只怪兽，只要小格鲁时时刻刻保护着他。等父母回来时，菲利发现昨天的精灵公主其实就是附近马场主的女儿。菲利终于有朋友了，他不再那么孤单，小格鲁变成精灵的时间也越来越少。可没过多久，父亲事业失败，菲利一家人又没了收入，他们又要搬家了。菲利刚适应这里的环境，他的快乐又被剥夺，他歇斯底里的吼叫，但是没办法，这小格鲁继续陪着他。还好新搬去的小镇离马场并不远，下雪天菲利带着小格鲁去找小女孩，找遍了整个马场却并没有见到女孩。回来的路上，菲利和小格鲁坐着小雪橇，可路上出了事故，小格鲁被刷成了两半，这让菲利很是伤心。这天他终于知道了，小格鲁其实一直都只是一根小树枝，不会说话，不会动，甚至没生命，这或许就是菲利长大了吧。故事最后，木工爷爷帮菲利修好了小格鲁。在菲利六岁生日这天，父母邀请小女孩过来举办了一个热闹的派对。为了菲利，他们决定不再搬家，小菲利也终于感受到了家庭的温暖。在心理学上，每一个人在四到六岁时都会把身边的物体当成有生命能活动的玩伴，这就是俗称的泛灵心理，这可能是我们与生俱来就懂得的应对孤独的方式吧。每天一部小电影，欢迎大家关注西瓜看电影。本次作品来源奇幻电影《小木人奇遇》。